中医古书饮食须知 http://www.thepmeat.com/cameat/oldbook/food.html 饮食须知原假名序饮食借以养生而不知物性有相反相济从然杂进轻则五内不和重则利心祸患是养生者亦未尝不害身也历观诸家本草书著各物皆损益相伴令人莫可适从资专选其反记汇成一编彼尊身者日用饮食中便于检点耳华山老人食卷一水火天雨水味甘淡性冷好雨不可用饮雨及降注雨味之疗水味甘薄立春节雨水性有春生始生之气妇人不生育者是日夫妇一个饮一杯可易得孕取其发育万物之意也梅雨水味甘性平芒种后逢人未入梅小暑后逢人未出梅须萃入火炭解毒此水入酱一熟沾衣易烂人受其气生病物受其气生霉忌用造酒醋患垢如灰之入梅夜间汤洗衣梅其斑乃脱夜雨水立冬后十日未入夜至小雪未出夜百虫饮此皆服辄宜治杀虫药耳又谓之药雨腊雪水味甘性冷冬至后第三物味腊密封阴处数年不坏用此水浸五谷种则耐旱不生虫酒席间则迎自去腌葬一切果实永不重蛀春雪日久则生虫不堪用意义败坏冰味甘性大寒止可进物若暑月食之不过暂时爽快入腹令寒热相激久必致病因与时候相反非所宜也浮黄连胡黄连带黄巴豆者忌之露水味甘性凉百花草上漏皆堪用秋漏取之造酒名秋漏白香烈最佳凌霄花上漏入木损名半天河水及竹篱头及空树穴中水也久者防有蛇虫毒屋漏水味苦性大寒有大毒勿饮生恶疮低腐肉中人勿食之成甲又炎夏雨水入菜有毒亦勿误食冬霜味甘性寒收食用积雨扫入瓶中密封阴处久留不坏冰雹水味咸性冷有毒人食冰雹必患瘟疫疯癫之症降胃不振取一二升纳瓮中即还本味方珠水味甘性寒亦名明水方珠以同息相伴所造谓之见岁之际非棒非金石磨热向月取之得水二三合四朝露千里水及远来活水从西来者谓之东流水味甘性平顺流水其性顺遂而下流急流水其性急速而下达逆流水其性回栏倒逆而上行老水及阳泛水又谓之甘蓝水用流水二豆至大盆中
以勺羔羊千万遍，有废诸相聚，乃取煎药。盖水咸而体重，劳之则甘而轻。井水未有甘，但咸之意性凉。凡井水远从地脉来者，未上。如陈氏人家稠密，沟渠污水杂入井中者，不可用。须煎滚澄清，后剪会下坠，取上满清水用之。如与浑浊虚类陶性人，连枝投入水中搅匀，片时则水清矣。亦曰井泥不实，甚之。凡井以黑铅为底，能清水散结，人饮之无疾。入丹砂镇之，令人多受。平淡第一级为井滑水，取天一蒸汽浮于水面，煎滋阴剂及炼丹药用。阿井水味甘咸，气清性重。节气水一年二十四节气，一节主半月。水之气味随之变迁，天地气候相感，非疆域之分限。正月初一至十二日，以一日主一月。每旦取出几水，平慎称轻重，重则主此月雨多，轻则主此月雨少。立春清明二节注水曰神水，一至完散药酒，久流不坏。古语水取长江者凉，以之造酒，储酒色干味烈。端午日午时取水，和丹丸药有效。五月五日午时有雨，即伐竹竿，中必有神水，立取味药。小满芒种白露三节内水，并有毒。造药酿酒醋及一切食物，皆易败坏。人饮之，一身疲味极。立秋日五更井滑水，长幼各饮一杯，却虐利百病。寒露，冬至、小寒、大寒四节及腊日水，宜尽造滋补丹丸药酒，与雪水同功。山岩泉水味甘性寒，凡有黑土毒石恶草在上者勿用。瀑涌激湍之水，饮令人紧急。袭浔阳，忽一日城中马死数百，寻之，因与泻出山谷蛇虫毒水，马饮之而死。乳血水味甘性温，趁之重于他水，煎之似盐花起，此真乳血液也。取饮与中乳食同功。山有玉儿草木润，近山人多寿，皆玉石精液之功所致。温泉味辛性热，不可饮，下有硫磺作气，欲之袭人肌肤。水热者，可诛羊毛，能熟蛋。庐山有温泉池，宝石方玉，须人祭之。新安黄山朱砂泉，春时水即为红色，可煮茗。长安骊山石泉，不胜作气。朱砂泉虽为红，似雄黄而不热。有披石处汤泉，欲之有毒，慎之。海水性凉，秋冬味咸，春夏味淡。碧海水味咸，性为温，有小毒。夜行海中，波之有火星者，咸水也。其色碧，故名碧海。盐胆水极盐，味咸苦，有大毒。凡六处饮一合即死，人饮亦然。今人用之点豆腐，煮似黄物。服丹砂者忌之。古种中水性寒有毒，勿食杀人。凉阴中水味辛有毒，
乃谷种中食阴中水也。喜眼见鬼，多福令人心闷。磨刀水洗手令身选的将觉的坐坎，以心及水握脚令浊，少请澄清。服之解中毒烦闷，及一切鱼肉果菜均毒。将水吹素米热投冷水中，近五六日沉此水，近致败者损人。同理时，令祸乱土立。最后饮，令失阴。任复食之，令而骨瘦。水将油不可多饮，令绝产。积水味酸咸性凉，能吐痰饮素食，妇人食多绝产。赠汽水味甘咸，知疮所在，能饮药治患所。熟汤煎百肺者佳，勿用滚热汤漱口，损齿。病目人勿用热汤沐浴，助热昏目。冻僵人勿用热汤灼手足，脱指甲。勿用铜器煎汤，人勿饮损身。勿饮半滚水，令人发胀，损元气。生熟汤冷水滚汤相合者，又谓之阴阳水。凡人大醉及时瓜果过度，以生熟汤浸身，其汤皆作酒气瓜果味。薄物质，云浸至腰，时瓜可五十枚。至紧，则无限也。未知确否？诸水有毒，人感天地氤氲而产欲，滋秉山川之气，香味流连，其美恶受妖，亦相关涉。金石草木，尚随水土之性，况人为万物之灵乎？贪淫有权，先受有境，载在网蝶，必不我欺。淮南子云：土地各以类生人，是故山气多男，泽气多女，水气多阴，风气多龙，灵气多阴，木气多雨，夏气多，时气多利，显气多隐，暑气多妖，寒气多瘦，谷气多皮，秋气多狂，广气多人，灵气多贪。坚土人刚，弱土人脆，鲁土人大，沙土人细，喜土人美，好土人丑，轻土多利，重土多迟。清水阴小，浊水阴大，湍水人轻，池水人重，皆应其类也。又河图阔的象，云：九州书题，水泉刚若各异，轻舟脚真会，其气轻，人生急，其泉酸已苦。凉州商真接，其气刚勇，人生塞，其泉苦已心。玉公真会，其气平静，人生端，其泉甘已苦。雍济商与和，其气壮烈，人生节，其泉甘已心。人之行富有浓薄，年寿有短长，有水土滋养之不同，验诸南北人物之可见。水之有毒而不可犯者，亦所当知。水中有赤脉不可断，井中沸亦不可饮，三十步内取青石一块投之，即止。古井渊井不可入，有毒杀人，下月阴气在下游记。用鸡毛试头，炫舞不下者有毒。头热促数斗可入，骨种亦然。骨井不可塞，令人聋盲。阴的流泉有毒，二八月行人饮之，成胀月，损脚力，则中停水。五六月有余鳖遗精，勿饮成甲。沙河中水，欲知令人阴。两山加水，其人多饮。
流水有声，其人多寿。花瓶水雾引杀人，腊梅尤甚。铜器内渗水过夜，不可饮。吹汤洗面，令人无颜色；洗体令人生癣，洗足令疼痛生疮。铜器上汗物时，生药居。冷水木头，热干木头，并令头风，女人尤忌。金素水面有五色者，有毒，勿洗手。食病后遇冷水，损心包。肾属遇冷水，令伤寒病。汗后入冷水，令人骨皮。产后当风洗浴，发病多死。酒中饮冷水，令手颤。酒后饮冷茶汤，成酒痞。饮水便睡，成水痞。夏月远行，勿以冷水洗足。冬月远行，勿以热水濯足。小儿就瓢瓶饮水，令愚讷。遂火人之资于火食者，疾病受腰细焉。四时钻遂取心火，一遂气而无抗。于柳仙柏木而青，故春取之。杏枣之木心赤，故夏取之。坐之木李白，故秋取之。槐檀之木心黑，故冬取之。桑柘之木鸡黄，故季夏取之。桑柴火宜煎一切不要，勿煮猪肉及秋鱼。不可致癌伤肌。灶下灰火谓之伏龙使，不可相似神。艾火宜用阳岁火珠成日取太阳真火，其次则钻槐取火为凉。若急促难备，用蒸麻油灯或蜡烛火，以艾茎烧点于柱，滋润炎疮，治月不痛也。其夹荆棘时钻碎八木之火，皆不可用。八木者，松火难挫，薄火伤神多汗，桑火伤肌肉，柘火伤气脉，枣火伤内吐血，橘火伤营卫经络，鱼火伤骨失志，竹火伤筋损木也。卷二，谷类。精米味甘，北精凉，南精温。赤精热，白精凉，晚白精寒。辛精热，沉精凉。生性寒，熟性热。新米炸时动风气，陈米下气易消，病患犹疑。同马肉时发痼疾，同苍耳时促心痛，即烧苍米灰和蜜浆吊服，不耳即死。大人小儿是生米者，陈米甲。饭落水缸内，酒则腐，腐则发泡浮水面，误食发恶疮。黄粱米味甘性平，其穗大毛长，不耐水旱，名曰竹根黄。其香美过于猪粮。黄者出西洛，白者出东吴，青者出襄阳。白青二粮味甘性为寒，米味甘性温。陈岭米年久者，其性凉，炒则温。同马肉时发痼疾。香稻米味甘性软，其气香甜。红者谓之香红莲，其熟最早。晚者谓之香稻米。糯米味甘性温，多时发热，壅经络之气，令身软筋缓。酒时发心悸，及壅居疮皆中痛。同酒食之，令醉难醒。糯性黏滞难化，小儿病患更宜忌之。妊妇杂肉食之，令子不利，生疮疥，寸白虫。
马食之，足重；小猫犬食之，脚屈不能行。人多时，令发疯动气，昏昏多睡。同鸡肉，鸡子食，身蛔虫。食鸭肉伤者，多饮热糯米干可消。忌米味甘性寒。关西味之米子米，又名米。早熟清香，亦名高粱，即暑之不沾者。多时发26种冷气病，不可与户子同时发冷病。但遇暑攘之极挫，又不可与父子、乌头、天雄同腹，勿和马肉食。暑米味甘性温，即忌之年者。暑有五种，多时闭气。酒食令人多热烦，发痼疾，昏五脏，令人好睡，缓筋骨，绝血脉。小儿多时令酒不能行。小猫犬食之，其脚屈。和葵菜食，沉痼疾。和牛肉、白酒食，身寸白虫。赤者这人呼为红莲米，又谓之赤虾米。单属米，味甘性为温，多食难化。勿同蜂蜜及葵菜食。醉卧暑攘，令人生力。暑属味甘涩性温。高硕如芦荻，亦名芦素。年者与暑同工，种之可以济荒，可以养畜。稍堪作，今可知薄席、边篱、公窜。其骨壳浸水色红，可以红酒。薄物质，云地重暑暑，年久多舌。遇暑暑即翻脉，味甘性平。粟米味咸性为寒，即小米也。生者难化，熟者致气，隔宿食，生虫。味冷者，不宜多食。粟浸水致败者，损人。与杏仁同食，令人吐血。厌食粟，足重不能飞。能解小麦毒。暑米味甘性为寒。急速之年者，酒食壅五脏气，动风弥闷。性年至，亦成黄疾病，小儿不宜多食。伤而压成甲者，多饮暑米甘可消。败自米味辛甘苦，性为寒。能杀虫，煮之不可卧的，蝼蚁皆死。子米味甘涩可食，米味甘性寒。深水田中，苗子似小麦而小，似月熟。野狼为草米，味甘性平。深泽的，似毛作碎。蒯草米，味甘性平。苗似毛，可知席味所。东墙子米，味甘性平。蔓生如葵子，六月种，九月收。牛食之，油肥。蓬草子米，味酸涩性平。生胡泽中。筛草子米，亦名自然谷，味甘性平。七月熟，生海州，食之如大麦。菇米，味甘性冷。九月抽茎，开花如尾勺，结实长寸许，霜后采之。米白滑腻，做饭香脆，此皆减黏之谷，食之可以济饥也。米味甘苦性温，即发芽谷也，与麦芽同工。糠，味甘性平，年荒亦可充饥。大麦味咸性凉，味无谷之长，不动风气，可久食。
抱食四角若胃下气也。熟则有益，生冷损人，炒食则冻啤酒。小麦味甘，麦性凉，面性热，麸性冷，曲性温。北麦日开花，无毒。南麦叶开花，有为毒。面性慵热，小动风气，发丹食毒。多食常素脾，加客气。勿同粟米，枇杷食。凡食面伤，以来服，汗焦消之。寒食日用纸袋盛面旋风处，热性皆去，数十年久留不坏，入药尤良。心脉性热，沉脉平和。浮土浮灵，微灵仙，当归者，忌湿面。腹中喜出面筋，味甘性凉，以油炒煎，则性热矣。多食难化，小儿病患勿食。荞麦味甘性寒，脾胃虚寒者食之，大脱元气，落霉法。多食难消，动风气，令人头眩。做面和猪羊肉热食，不过八九顿，即患热风。须眉脱落，还深一息。今以北人多此疾，勿同炙肉，黄鱼食。与猪凡相反，进腹辣烦等丸药者忌之，勿食令腹痛致死。荞麦瓤作，脾必湿。苦荞麦味甘苦，性温，有小毒。多食伤胃，发风动气，能发诸病。黄芪仁油当忌之。 KT 麦味甘性为寒，抱食四角软动冷气，久疾一人。作用，温中消食。雀麦味甘性平，亦可救荒，充饥滑肠。胡麻味甘性平，即黑芝麻。修制真知不熟，令人发落。泄泻者勿食。白芝麻味甘，身性寒，熟性热，蒸熟者性温。多食滑肠，抽人肌肉。或乱即泄泻者勿食，其之停久者，饮之发或乱。亚麻味甘性为温，即必湿胡麻也。其食亦可榨油点灯，但气恶不可食。大麻子仁味甘性平，即火麻子也。先葬地中者，食之杀人。多食损血脉，滑精气，伪阳道。妇人多食，即发带疾。食须去咳，咳有毒，而人无毒也。黑大豆味甘性平，煮食则凉，炒食则热，作釜则寒，作豉则冷，燥降即生黄卷则平。牛食之温，马食之凉。多食发五脏节气，令人体重。猪肉同食，令身内急。小儿童炒豆，猪肉并食，令痈气，腹痛难止，致死时有八九。年十岁以上者，不畏也。服蓖麻子者，忌炒黑豆，饭之，胀满致死。服农圃者忌之，动气也。小黑豆，味甘苦性温。黄大豆味甘，身性温，炒性热，为毒。多食痈气，身痰动嗽，发疮疥，令人面黄体重。不可同猪肉食。小青豆、赤白豆性味相似，并不可与鱼及羊肉同食。赤豆味甘酸性平，
同鲤鱼食，令肝黄，沉消渴。同米煮饭及作酱，使酒发口疮。驴食足轻，人食身重，以其逐精液，令肌瘦肤燥也。赤小豆味甘辛，性平下行，不可同鱼食。久服则降令太过，使精血渗泄，令人肌瘦身重。凡色赤者食之，助热损人。豆粉能去衣上油积，花明腐弊，解酒毒，食之令人多饮不醉。绿豆味甘性寒，宜连皮用，去皮则令人少壅气，盖皮寒而肉平也。反痱自害人，和鲤鱼食酒，令人肝黄，沉渴病。花解酒毒，扁豆味甘性为温，患冷气及寒热病者勿食。蚕豆味甘为辛，性平，多食致气沉积，发胀作痛。云南豆味甘性温，有毒，主食味颇佳，多食令人寒热，手足心发麻，及嚼身僵解之。此从云南传种的土不同，不时制用，食之作病。豇豆味甘咸性平，水重者勿食。中暑莽毒者，煮之饮之即解。欲试其效，先益暑莽苗，以之颇之，便根烂不生。豌豆味甘性平，多食发气病。微味甘性寒，即野豌豆。玉米味甘性平，多食利二便，动膀胱气，此即因素子也。亦以人味甘性为寒，因寒经急，不可食用，以其性善走下也，任复食之堕胎。蕨粉味甘性寒，深山中者有毒，多食令目暗鼻塞，络发若阳，病患食之，令邪气壅经络筋骨，患冷气人食之，令腹胀，小儿食之，令脚软不能行。生食蕨粉，成蛇甲，能消人阳事，非良物也。勿同苋菜食。卷三菜类，韭菜味辛为酸，性温，春食香益人，夏食臭，冬食冻素饮，五月食之昏人乏力。冬天未出土者，名韭黄，窖中培出者，名黄芽韭。食之治气，盖寒抑郁未生之故也。今霜韭食之，令人吐，多食昏神暗目，酒后犹悸，有心腹故冷病，食之加剧。热病后十日食之，能发困。不可与蜂蜜及牛肉同食，沉甲。食酒口臭，但诸糖可解。蟹味辛苦，性温滑。一名 underscore 子，其叶似细葱，中空而有棱，其根如蒜。有赤白二种，赤者味苦，白者生食辛，熟食香，发热病不宜多食。三四月勿食生者，饮涕唾，不可与牛肉同食，令人作假。亦云与蜂蜜相反。葱味辛，叶温，根须平。正月食生葱，令人面上起油风，多食令人虚气上冲，损虚法，五脏闭绝，昏人神。为其生发，散开骨节，出汗之故也。生葱同蜜食，作下利。
烧葱同蜜食，拥气杀人。生葱和枣食，令人颅胀。和炙肉、鸡肉、犬肉食，多令人病血。同鸡子食，令气短。勿同杨梅食。胡葱酒食伤神，令人多忘，损目明觉血脉，发痼疾，患狐臭。齿人食之转肾。同青鱼食，生虫蛆。四月勿食胡葱，令人气喘多惊。服地黄、何首乌、长山者，忌食葱，忌诸葱，并与蜜相反。小蒜味辛性温，有小毒。其叶和主食物，其根比大蒜头小而半少。三月勿食，伤人致性。同鱼块鸡子食，令人夺气，因何疼？脚气风病患及时病后，忌食之。一云与蜜相反。生食增秽，熟食发淫，有损性灵也。大蒜味辛性温，有毒。生食伤肝气，损目光，面无颜色，伤肺伤皮。生蒜和青鱼，忌鱼食，令人腹内生疮，肠中肿。又成善甲，发黄疾。和蜜食杀人。多食生痰，助火昏目。四八月食之伤神，令人喘背。多食生蒜行房，损肝失色。凡服一切补药及地黄、牡丹皮、何首乌者，忌之。能解虫毒，消肉积。同鸡肉食，令泄力。同鸡子食，令气促。勿同犬肉食。任父食之，令子目疾。云台菜味辛性温，及金之油菜。多食发口齿痛，损阳道，发疮疾，生虫积。春月食之，发膝中固冷。有腰脚病者，食之加剧。狐臭人病服补骨之者，忌食之。松菜味甘性温，及白菜。多食发皮肤瘙痒，胃寒人食多，令恶心吐沫作泻。夏至前食多，发风冻疾。有足病者忌食。药中有甘草，忌食松菜，令人病不除。北地无松，鄙人到南方，不慎地土之宜，遂病，忌松菜。其性当作凉，生姜可解。服苍、白术者，忌之。芥菜味辛性温。多食昏目，动风发气。同忌鱼食，患水肿。同兔肉、鳖肉食，成恶疮病。有疮疡至疾便血者，忌之。生食发丹食药毒。细叶有毛者，害人。芥苔多食助火生痰，发疮冻血。酒后食多，缓人筋骨。芥子味辛性热，多食动火昏目，泄气伤筋。勿同鸡肉食。苋菜味甘性冷厉。多食发风动气，令人烦闷，冷中损腹。凡脾胃泄泻者勿食。同蕨粉食，生甲。任父食之滑胎，临月食之易产。不可与鳖同食，生鳖甲。取鳖肉如豆大，以苋菜封裹，置土坑内，以土盖之，一宿竟变成小鳖也。菠菜味甘性冷滑。多食令人脚弱，
发腰痛，动冷气，先患腹冷者必破腹，不可与瘀同时发或乱。北人食梅火熏至肉面，食此则平；南人食湿热于米，食此则冷，令大小肠冷滑也。莴苣菜味甘苦性冷，为毒，多食昏人目，伪阳道，患冷人不宜食。紫色者有毒，百虫不敢近，蛇灰触之，则目明不见物。人中其毒，以将之解之。白苣菜味苦性寒，似莴苣，叶有白毛。同烙食，生虫，多食令小肠痛。患冷气者勿食，产后食之，令腹冷作痛。苦菜味苦性寒，极苦，加重者呼味苦惧，不可和蜜食，令人作内滞。脾胃虚寒者忌食，残腹不可食，令蛾子青烂。野苣若五六回熬后，味反甘滑，甚于加重也。来服根心肝，叶为苦，性温，及萝卜，能解豆腐，面毒。不可与地黄同食，令人发白。多食动气，生姜可解。符合手乌珠补药忌食。胡萝卜味甘辛，性为温，有益无损，宜食。盐虽味辛，性温，为毒，及胡虽多食，伤神健忘，出汗，有狐臭，口气，齿，脚气，惊疮者，并不可食。久病患食之脚软，同胁蒿食，令人汗臭难挫，根发痼疾。凡服一切补药及白术、牡丹皮者，忌之，勿同猪肉食。任腹食之，令子难产。茄子味甘淡，性寒，有小毒，多食动风气，发痼疾及疮疥。虚寒脾胃弱者勿食，诸病患莫食，患冷人尤忌。秋后食茄笋木，同大蒜食，发滞漏，多食腹痛下痢，女人能伤子宫无孕。书中为此无益。芋乃味辛甘性平滑，有小毒，生则味有毒，不可食。性滑下痢，服尔加所忌。多食困脾，动素冷滞气，难克化，子欲破气。野芋形叶与家芋相似，有大毒，能杀人。勿食烦闷垂死者，以土姜及粪青大豆汁解之。山药味甘性温平，同忌于食，不宜人。同面食动气，入药忌铁气。甘味甘性平，同蒿味甘辛性平，多食动风气，熏人心，令气满。马齿苋味酸性寒滑，一名九头狮子草，俗名酱拌草，一种叶大者忌食，任腹食之，令堕胎。葵菜味甘性寒，味百菜之长，解丹食毒，性冷滑利，味寒泄泻者勿食。同属米食，同鲤鱼及鱼食，并害人。食病后食之，令目暗，勿同砂糖食。任腹食之，令胎滑，其菜心有毒，忌食。叶有冷利，不可多食。
金翅叶黄者勿食。生葵发素疾，与百药相济。属葵苗亦可食，但酒食顿人致性。被犬啮者，食之即发，永不挫也。和猪肉食，令人无颜色。食蒜葵须用蒜，无蒜勿食之。葵性虽冷，若热食之，令人热闷动风气。四月勿食，发素疾。菜味甘性寒滑，生胡则中，叶如杏而差圆，形似马蹄。多食及熟食，令壅气不下，损胃伤齿，落毛发，令人颜色恶，发痔疮。七月间有蜡虫者上，勿食令霍乱。和醋食，令人骨萎。食病后勿食。芹菜味辛甘性平，沙丹食毒。和醋食损齿，有鳖甲人不可食。春秋二时，宜防蛇灰遗精，勿食令面首发青，胸腹胀痛，成蛟龙。服糖二三日，三度吐出便挫。种进水泽者凉，高田深者勿用。一种赤芹有毒，忌食。水芹味辛甘性平，生地上者名旱芹，其性华丽。一种黄花者有毒杀人，即毛芹也。赤芹生于水滨，状类赤芍药，其叶深绿而被甚赤，其性温，味酸有毒。胡芹生卑湿地，三四月生苗，一本丛出如蒿，白毛蒙茸，嫩食可如。其味甘辛性温。蛇喜嗜芹，春夏之交，防遗精于上，勿食成蛟龙甲。和醋食，令人损齿。忌同芹菜。茭白味甘淡，性冷滑，多食令下焦冷。同生菜蜂蜜时，发痼疾，损阳道。服巴豆仁忌之。刀豆子味甘性温，多食令人气闭头胀。无精味辛苦，性温，及诸葛菜。北的油多，春食苗，夏时新，秋时茎，冬时根，多食动风气。菜味甘苦，性寒滑，即红菜头，一名菜，道家忌之。其茎稍灰淋之，洗衣白如玉色，胃寒人食之，动气发泄。先患腹冷人食之，必破腹。木须味苦涩性平，多食令冷气入经中，即受人。同蜜食，令人下痢。落鬼叶味酸性寒滑，即腌之菜。脾冷人不可食，曾被犬啮者食之，终身不挫。梨豆味甘微苦，性温，有小毒。其子带如刀豆子，淡紫色，有斑点如梨纹。煮去黑汁，再煮奶加。多食令人发闷。白花菜味苦辛，性凉，一名羊角菜。多食动风气，治脏腑，困脾发闷，不可与猪心肺同食。红花菜味甘性平，任腹忌食。黄花菜味甘性凉，一名宣花。黄瓜菜味甘微苦，性凉，其色黄，其气似瓜，其菜形如蟹。马兰味辛性微温，腌脏作如肾凉。
草决明未甘性凉，春采未疏，花子皆堪点茶。问菜未甘性平，难产妇人宜食。解也葛毒，取之低也葛苗，当时委死。东风菜未甘性寒，有冷饥人勿食。荠菜未甘性温，取其茎作挑灯帐，可辟蚊蛾，谓之护身草。其子明时，未甘性平，鸡遂采之，水调成块，煮粥其年华。患气病患食之，动冷气，不与面同食，令人悖闷。服丹食人不可食。樊楼味酸性平，一名而常采。同于食，发消可病，令人健忘。性能去恶血，不可久食，恐血尽也。及菜味辛性为温，有小毒，一名鱼腥草。多食令人气喘，小儿食之，三岁不行，便觉脚痛。素有脚气人食之，一事不悦。久食发虚弱，损阳气，消精髓。蒲公英味甘性温，嫩苗可食，解食毒，一名黄花地丁草。翘摇味辛性平，即野蚕豆，生食令人吐水。鹿或味甘性平，即野绿豆，生熟皆可食，其子可煮食，或磨面作饼蒸。灰荻菜味甘性平，沙刺毛虫、蜘蛛咬毒，其子可磨粉炊饭。芹荻离味辛性温，于生菜中最称香美。香苗味甘辛性平，多食昏神，熏十二经脉。同猪肉热面食，多令人中满。五茄芽味甘辛性温，枸杞苗味甘苦性寒，解面毒，与乳酪相反。柑橘苗味甘为苦，性凉，生熟可食。真菊炎灵，野菊食之，伤胃泻人。绿豆芽菜味甘性凉，但受郁疫之气所生，多食发疮动气。竹味甘性为寒，猪竹皆发冷血急气，多食难化困脾，小儿食多成甲。同阳甘食，令人目盲，勿同砂糖食。胃难食，多食发风动气作胀。淡竹，多食发背闷脚气。刺竹有小毒，食之落人发。箭竹，性硬难化，小儿勿食。桃竹，味苦有小毒，男人味之黄，挥之煮之可食，不耳己人喉。酸出越南，用沸汤泡去苦水，头冷井水中浸二三日取出，履如丝绳，促煮可食。凡煮少入薄荷食盐，则胃不，或以灰汤煮过，再煮乃佳。芦荠巴豆，甘忌砂糖，鱼羊心肝、石伤，用香油、生姜解之。荆芥味辛性温，可做菜，食久冻可急，熏人五脏神。反驴肉，无鳞鱼，勿与黄嗓鱼同食，与蟹同食冻风。糊糊味甘性平滑，多食令人吐痢，发疮解。患脚气虚胀冷气者食之，永不除也。葫芦味苦性寒，有毒，有甘苦二种，
俗谓以鸡粪拥之，或牛马踏践，则便而味苦。冬瓜味甘淡性寒，经霜后食凉。阳脏人食之肥，阴脏人食之瘦。主食能炼五脏，胃下气也。冷者食之瘦人，九月食之，令人反胃。阴虚久病及反胃者，病忌食之。白瓜子久食寒中，南瓜味甘性温，多食发脚气黄胆。同羊肉食，令人气壅。忌与猪肝、赤豆、荞麦面同食。菜瓜味甘淡性寒，食病后不可食。同牛乳鱼食，病沉疾。生食冷中动气，食心痛其下结。多食令人虚弱不能行，小而尤甚。发疮疥，空心生食，令胃脘痛。菜瓜能按人耳目，观驴马食之，即眼烂，可知其性矣。黄瓜味甘淡，性寒，有小毒，多食损阴血，发疟病，生疮疥，积瘀热，发助气，令人虚热上逆。患脚气虚肿及诸病食疫之后，不可食。小而尤忌，华中生甘虫，勿多用醋，以少和生姜，治其水气。丝瓜味甘性冷，多食令痿阳释，华精气。木耳味甘性平，有小毒，恶蛇虫从下过者，有大毒。风木上升者，食之令人笑不止。采龟色变者，夜视有光者，遇烂不生虫者，赤色及养生者，并有毒不可食。为桑槐于柳树上生者凉，蔗木者刺之。其余树生者，动风气，发痼疾，令人肋下及损落背薄闷。不可合制肉，野鸭、鹌鹑食，中其毒者，生倒冬瓜蔓之病的将可解。香蕈味甘性平，感因湿之气而成，善发冷气，多和生姜食凉。深山僻处者，有毒杀人。早因蕈有毒，不可食。天花蕈味甘性平，五台山多蛇，蕈感其气而生，故味虽美而无益。主食以金银器饰之，不变黑者，方可食之。蘑菇蕈味甘性寒，亦云有毒，不可多食，动风气发病。勿同制肉食。鸡味甘性平，出云南。土菌味甘性寒，有毒。槐树上生者凉，野田中者，有毒杀人。多食发冷气，令人腹中微微痛，发五脏风，壅经脉，动至漏，令人昏昏多睡，背薄四肢无力。冬春无毒，夏秋有毒。或有蛇虫从下过也，夜中有光者，遇烂无虫者，主之不熟者，主气照人无影者，上有毛下无纹者，仰卷赤色者，坟墓中生棺木上者，并有毒杀人。勿同制肉，鹌鹑食，中其毒者，得将及粪之解之。主君食头将泄饭粒，若色黑者，杀人，否则无毒。或以苦明白矾勺薪水咽下解之，任腹食之，令子风疾。广南人杀毒蛇，覆之以草，以水洒之，
数日均身，采甘未抹。入酒毒人，欲再饮酒，毒发力死。又难以以胡蔓草毒人致死，悬尸于树，肢滴地上，生君子收之，名君药，毒人致裂。此皆不可不知，故病忌之。苦竹君有大毒，忌食。阳度逊味甘性寒，患冷肌腹痛泄泻者，勿食。隔花菜味苦甘性凉，产诸名山。秋霜浮空，如知君永生地上，色赤味脆，易逊类也。的耳味甘性寒，春夏生雨中，雨后素采，见日极不堪用，俗名的踏菇。食耳味甘性平，味甚木耳。鹿角菜味甘性大寒，解面毒。丈夫不可久食，发痼疾，损腰肾经络血气，令人脚冷皮，少颜色。龙须菜味甘性寒，患冷气人勿食。石花菜味甘咸，性大寒滑，有寒积人食之，令腹痛。多食若阳，发下不虚寒。紫菜味甘咸，性寒，多食令人发气腹痛，有冷积者食之，令吐白沫。饮热醋少许可解，其中防小螺丝损人，须减禁用。凡海菜皆然。时灵味甘性平，似紫菜而色青。凡海菜忌甘草。海带味甘咸性寒滑，不可与甘草同食。海苔味甘咸性寒，多食发疮疥，令人萎黄少血色。卷四果类，李子味甘酸，性微温，多食令人颅胀，发痰疟虚热。同蜜及雀肉、鸡肉、鸡子、鸭肉、鸭子食，损五脏。同江水食，令霍乱。勿同麋鹿肉食。李味苦涩者，不可食。不成水者有毒，勿食。服竹人忌之，任父服之，子生疮疥。性子味甘酸，性热，有小毒，不宜人。生食多伤筋骨，多食昏神，令隔热生痰，动速急，发疮痈，络须眉。病目者食多，令目盲。小儿多食，沉痈热，痔疮疖。产妇尤宜忌之。杏仁味甘苦，性温，有小毒。两人者杀人。花开六出，何必双人。杏仁作汤，白沫不解者，食之令气痈生热。汤经素者，动冷气，能消犬肉所粉积。双人者勿食，或食杏仁多，致迷乱将死。即取杏根煎汤，服可解。八旦杏仁味甘性温，多食亦能动速疾也。桃子味甘酸，性温，为毒。多食损脾助热，令膨胀，发疮疖。同鳖肉食，患心痛。食桃遇水，令泄泻成淋，及寒热病，能发丹食毒。生桃有损人，食之有损无益。五果列桃味下，服竹人忌之。桃仁味甘苦，性平，双人者有毒，宜去之。桃花勿用千叶者，
令人目黄鼻衄不止。痢自味甘咸，性温，生食则发气，蒸炒热食则壅气。风过者身熟咸宜，在今日晒作油灰气。同橄榄石，有梅花香。中扁者名栗歇，栗作粉食，甚于鳞欠。但似小儿，令齿不深。患风疾及水肿者，并不宜食。小儿不可多食，生则难化，熟则致气，隔热生虫，往往致病。勿同牛肉食。蜜取一粒咬破，蘸香油和重力炒，拒不发爆。取包中自列出栗子，以润沙蜜藏，下出上如新也。如包未树上自坠者，不能久藏，且易腐。枣子味甘，身性热，熟性平。生食多令人热渴膨胀，动脏腑，损脾元，助湿热。患寒热胃若雷受人不可食。同蜜食损五脏。熟枣多食，令人齿黄生。同葱食，令五脏不和。同茱萸食，令腰腹痛。勿与鳖蟹同食。酒食最损脾，助湿热。患齿病肝病虫疾中满者，勿食。小儿食多生肝。枣叶为毒，服之使人瘦，酒即呕吐。柿子味甘性寒，多食发痰。同酒食易醉，或心痛欲死。同蟹食，令腹痛作泻，或呕吐昏闷，为木香磨之灌之可解。鹿心是油不可食，令寒中腹痛。肝是物同鳖肉食，难消沉积。凡红柿未熟者，以冷盐汤浸，可经年许。但盐藏者为有毒。梅子味酸性平，多食损齿伤筋，食脾胃，令人膈上痰热。服黄精仁忌之。不可与猪羊肉、麋鹿肉同食。食梅齿者，嚼胡桃肉解之。梅子同芍粉食不酸，不软牙。乌梅性温忌猪肉。白梅与乌梅同工。按香汤，取半开梅花，融蜡蜂花口投蜜罐中，每取一二朵，同蜜一匙，点滚水服。清水揉梅叶洗焦隔衣，今夏不脆。梅叶煎汤，洗梅衣即去，甚妙。梨味甘为酸，性寒，多食令人寒中损脾，痿困惊疮。乳妇产后血虚者，勿食。生食多沉冷栗。栗与萝卜相间收藏，或削栗蒂，种于萝卜上藏之，皆可经年不烂。京北人每于树上包裹，过冬乃摘，亦妙。木瓜味酸涩，性温，忌铁器。多食损齿伤骨，以千霜或胡粉涂之，则湿作味，且无渣。木瓜树作桶浊足，甚宜人。味酸甘，性微温，形似木瓜而有毛，其气甚香。多食发热毒，涩血脉，具胸膈痰。同车熬食，发疝气。卧食生食，多令胃脘塞。糖味酸甘，性微温，生食多令人槽烦易饥。脾胃弱者即齿取人勿食。
乃子味苦甘酸涩，性寒，为毒，多时令人肺寒如胀，凡病患食之尤甚。苹果味甘性平，亦名苹婆，比奈圆大，味更粉美。灵芹味甘酸，性温，俗名花红，多时令人百脉弱，发热生痰滞气，发疮疖，令人好唾。其子食之，令人心烦。灵芹树生毛虫，埋残蛾于下，或以洗于水浇之，即止。石榴味甘酸涩，性温，多时令人损肺，伤齿令黑，恋隔生痰。凡服食药物人忌之。橘子味甘酸，性温，多时恋隔生痰，治肺气。同螃蟹食，令患软痈，同塔肉食，令恶心，勿与槟榔同食。橘皮甘者，名陈皮，味苦辛，性温，若多用久服，能损元气。橘瓤上精最难化，小儿多食沉积。松毛果橘，留百日不干，绿豆亦可，既浸酒米，甘沉亦然。橘下埋暑，则结实加倍。甘子味甘性寒，多时令皮寒沉痞，及肺寒咳嗽，生痰，发阴汗，令大肠泄力，即用甘皮煎汤，或饮盐汤可解。多食甘皮，令肺燥。陈子味甘性寒，多食伤肝气，发虚热，同肉食，发头眩恶心。陈皮味苦辛，性温，素酒未解，食之素醒，食多反动气，勿同槟榔食。香橼味辛酸，性温，揉蒜掩其地上，则香更充溢，浸之患膈，甚似酸浆也。佛手柑味辛甘，性平，与香橼功用相同。金柑味甘酸，性温，藏绿豆中，经食不便。枇杷味甘酸，性平，多食冻皮发痰助湿，同面食及炙肉食，发黄病，痈湿热气。胡桃肉味甘，衣色，性温，多食生痰涎，动风气，脱霉法，令人恶心吐水，同酒食多，令卡血动肾火，连衣食敛肺气，不可和炙肉也压同食。胡桃肉与铜钱共食，即成粉，食酸齿，细嚼桃肉即解。去衣法，凡胡桃一斤，用甘蔗节五六段和汤煮透，经一宿，次早略煮，取去壳，衣随脱。由胡桃有毒，伤人咽肺。杨梅味酸甘，性温，多时发疮助热生痰，损齿伤津。有火病者勿食，忌与生葱同食。以柿七瓣合抱之，人自列出。樱桃味甘涩，性热，多时令人呕吐，力发暗风，伤筋骨，败血气，助虚热。小儿食之过多，无不作热，有寒热病患不可食。素有湿热病及喘嗽者，食之加剧，且有死者。过食太多，发肺痈肺痿。其叶同老而煮，易软熟。银杏味甘苦涩，性温，有小毒。
及白果。生食饮甘，熟食多令人颅胀壅气动风。小儿食多昏或发惊饮甘。同蛮离食，患软风。任父食之滑胎。淫性能醉人，食满即牵者死。三冷者有毒。临炒时，蜜取一枚手握，炒不发爆，生倒能患衣薄油腻。榛子味甘性平。凡收藏榛松瓜仁类，以灯芯剪碎，合入罐内，放灶处不油。松子味甘性温。多食生痰涎，发虚热。不可同胡羊肉食。凡松子系果浆油者，摊竹直备之，还好。匪子味甘涩，性热。同鹅肉食，患断节风，又令气上壅。反绿豆，能杀人。猪脂炒匪，黑皮自脱。同甘蔗食，其渣自软。匪煮素根，味更甜美。多食引火入肺，大肠受伤也。荔枝味甘性热。多食发热，烦渴，口前欲血，先者尤甚，令即引肿口痛。患火病及齿人，尤忌之。食力多则醉，以咳进水饮之即解。荔枝熟食，人未采，则百虫不敢进，人才采动，鸟、乌、蝙蝠、虫类无不伤残之也。故采荔枝者，必日中重采，一日色变，二日味变，三日色味俱变。若麝香触之，花实尽落也。以针刺荔壳数孔，蜜水浸瓷碗内，隔汤蒸透，肉满甘美。龙眼味甘性平。生者用沸汤越过，食不动皮。龙利味甘性热，有小毒。状如小荔枝，而肉味如龙眼。生食令人发咸，或见鬼物。橄榄味色甘，性温。多食令气上壅，过白露斋时，不病虐。食橄榄去两头，其性热也。的盐不苦涩，同栗子食甚香。用锡盒收藏，以纸封固，置静地上，至五六月不坏。橄榄树高难采，将熟时以木钉钉之，或纳盐少许于根皮内，其实一系自落。其枝节间有枝高如桃胶，采取和皮叶煎之，熬如黑形，谓之榄糖。用黏船细，牢如胶漆，折水一钱。其木作舟楫，波折鱼皆浮出，故橄榄能解一切余毒。无童子味甘性平。生食无益，多食生痰涎，动风气。槟榔味苦辛涩，性温。头圆矮平者味榔，形尖子纹者味槟。槟力小，榔力大，勿惊火。若熟使，不如不用。振鸟多及槟榔树上，其外皮及大腹皮也。宜依法洗制，方可用之。槟榔的浮流藤，瓦笼子灰痛咀嚼之，吐去洪水一口，则柔滑甘美。多食则发热，勿同成橘食。莲肉味甘涩，性平。食莲子不去腥，令人作吐。多食生者，为动冷气胀人。患霍乱及大便必燥者，少食。和梗塞血，属自去。
煎汤洗垢自新。莲花及蕊须忌地黄、葱蒜，花味同油，藕味甘性平。生食过多，易令冷中。少喝盐水时，一口齿。同油炸米面果实，则无渣。忌铁器，灵味甘性平。生食多伤脏腑，损阳气，胃经，生挠虫。水果中最不治病。熟食多令腹滞气，腹胀饮姜汁酒一二杯可解。或含无茱萸燕京亦妙。同蜂蜜食，生球虫。小儿秋后食多，令其下痛。花开被日，欠花开向日，故凌寒而欠暖。熟甘性平，生则冷利。四角三角味剂，两角味灵，功用相同。勿和犬肉食。芡实味甘性平。生食过多，动风冷气。熟食过多，不易脾胃，艰难消化。小儿多食，令不长。芡实一豆，用防风四两煎汤，浸过经久不坏。茨菇味苦甘，性寒。多食发虚热，及肠风至漏崩中带下，令冷气腹胀。生疮疖，发脚气，患瘫患风。损齿失颜色，皮肉干燥。促食之，使人干呕。孕妇忌食，能消胎气。小儿食多令其下痛，以生姜同煮可解毒。勿同无茱萸食。鼻其味甘，性寒滑，急得速。有冷气人不可食，令腹胀气满。小儿秋月食多，令其下结痛。和同嚼之，同见消也。勿同驴肉食，令筋急。甜瓜味甘，性寒滑，有小毒。多食发虚热，故及黄疸，及阴下湿养生疮，动速及脾，损阳气，下利，令人虚羸，手足乏力，气弱。同有丙时作泻，病后食之，成反胃。患脚气者食之难悦。食多解药力。夏月过时，深秋泻力最为难治。凡瓜有两鼻两地者，杀人。五月瓜呈水者，食之患冷病，令终身不辍。九月被霜者，食之冬病寒热。瓜性最寒，暴而食之尤冷。张华《博物志》云：人以冷水自治息，可炖蛋瓜至数十枚。自治象，其蛋转多。水皆作瓜气，未知果否。食瓜伤腹胀者，食盐花易消，或饮酒，或服麝香水可解。西瓜味甘性寒，胃弱者不可食，多食作土粒，发寒疝，成或乱冷病。同有丙时，损脾气。食瓜后，食其子，不依瓜气。以瓜化破暴日中，少寝食，即冷如冰。浸糯米，沾酒气即易烂，猫踏之易杀。葡萄味甘酸，性为温。多食助热，令人猝烦闷昏目。甘草作丁，蒸葡萄利死。以麝香入树皮内，结葡萄茎作香气。其藤穿过枣树，则食味更美。葡萄架下不可饮酒，防虫使伤人。
肝这味甘性为寒，多时发虚热，动欲血。同酒过时发痰，同匪自食则渣软，烧这渣烟醉昏目，宜避之。落花生味甘为苦，性平，形如香芋。小儿多食，志气难消。进出一种落花生，鬼名长生果，味辛苦甘，性冷，形似豆荚，紫如莲肉，同生黄瓜及鸭蛋时，往往杀人。多食令精寒阳痿。香芋味甘淡，性平，多食泥革治气。小儿及产妇尤宜少食。甘露子味甘性平，及草食残，不宜生食。多食令身寸白虫，与茱萸同食，令人吐。或以罗卜及盐租水收之，则不黑，亦可降自秘脏。桑葚子味甘酸，性为温，小儿多食，令心痛。黄金味甘为苦，性平，忌水罗卜。太阳之草名黄金，食之宜人。太阴之草名钩吻，食之即死。勿同梅子食。马槟榔味甘苦，性大寒，又名马金囊。产妇忌食，女人多食，令子宫冷绝孕。椰子姜味甘性温，食之昏昏如醉。食其肉则不饥，饮其姜则增渴。罗果味甘性温，俗名香盖，奚落甚多，多食动风疾。凡食疾后，食饱后俱不可食。同大蒜心勿食，令人患黄病。诸果有毒，凡果未成核者，食之令人发痈，皆及寒热。果落地，有恶虫缘过者，食之令人患酒漏。果霜人者，有毒杀人。瓜霜地者，沉水者，皆有毒杀人。凡果忽有异常者，根下必有毒蛇恶物，其气熏蒸所致，食之力杀人。解诸果之毒，烧诸骨灰未末，水服。收藏青梅、枇杷、橄榄、陈、李、林、瓜类，以蜡水入些少铜青末，密封于净罐内，久留色不变。或用蜡水入薄荷、明矾少许，将诸果各浸瓮内，久藏未佳，且不变色。卷五味类，盐味咸性寒，多食伤肺发咳，令失色损精力。患水肿者、喘嗽者忌食。喜咸人必肤黑，血病无多食盐，多食则脉凝涩而变色。盐中多以凡硝灰石之类杂秽，虚水沉腹间乃佳。河东天生者及晒成者无毒，其间炼者不解有毒。一种溶盐功用相同，凡饮食过多作胀，以盐擦牙，温水漱咽二三次即消。乌贼鱼骨能淡盐，服甘遂药者忌之。用盐类交味佳，豆油味辛甘，性冷为毒，多食困脾发冷疾，滑骨髓。菜油功用相同，麻油味甘辛，性冷，多食滑肠胃，发冷疾。酒食损人肌肉，身性冷，熟性热，可随时熬用。凡精素者，
食之冻风。若过于煎熬者，性极热，勿用。黑砂糖味甘性温，多食令人心痛，身长处，消肌肉，损齿发干。同忌于食，生肝虫。同葵菜食，成瘤脾。同食，成甲，令身重不能行。令人每用味调和，图取其适口，而不知因受其害也。白砂糖味甘性寒，多食助手损齿生虫。清白如粉者，味糖霜。煎白如冰者，味金糖。性味相同。蜂蜜味甘，性为温。多食冻皮。凡取蜜夏冬味上，秋次之，春则易发酸。川蜜温，闽广性热，西南蜜凉。色白味甜。七月勿食生蜜，令人暴下或乱。清赤酸者，食之心烦。与李子、生葱、韭蟹、莴苣同食，令人利下。勿同属米食。食蜜饱后，不可食，令人暴亡。多食发湿热病，生虫。小儿尤宜少食。凡蜜前诸果，用细心置于鼎，不虫舌。薄荷味辛性凉，虚弱人久食，沉消可病。心病初月食之，令虚汗不止。与鳖相反，猫食之最。凡收薄荷者，须隔夜以粪水浇之，雨后乃可一收，则性凉，不耳不凉也。必拔味辛性热，能动脾肺之火。多食令人目昏，食料不宜用之。草豆蔻味辛涩，性温。多食能助脾热，伤肺损目。不如梭砂仁白豆蔻之性气和也。红豆蔻味辛性温。多食令人舌粗，不思饮食，最能动火伤目致衄。食料中不宜用之。食茱萸味辛苦，性大热。多食冻脾火，发浮肿虚秽，发疮滞。有目疾火症者，忌食。勿同雌菇食。川椒味辛性热，有毒。多食令人乏气伤血脉。凡有食热喘以嗽及爆赤火眼者，勿食椒。五月食椒，损气伤心，令人多忘。闭口者杀人。中其毒者，用凉水麻人将解之。川椒肉浓皮皱，其籽光黑，如人子同。他椒籽虽黑而无神，土椒籽则无光矣。花椒性味相同，但力差薄耳。胡椒味辛，性大热，有毒。多食损肺，令人吐血助火，昏目发疮。有时火急热病患食之，动火伤气，应受其害。并咽喉口齿及肠红至漏者，忌之。妊妇食之，令助胎热，子生疮疥。小茴香味辛甘，性为温，力缓于大茴。有时火人宜少食之。其茎叶与子性味相同。是罗味辛性温，鲨鱼肉毒。有时热者少食。其根有大毒，勿食杀人。桂皮味辛性温，有时火者少食。忌生葱，食之。
茶味苦而甘，名性大寒，性为寒。酒饮令人瘦，去人脂，令人不睡。大可及酒后饮茶，寒入肾经，令人腰脚膀胱冷痛，兼患水肿、挛皮诸疾。尤忌姜盐点茶，或同咸味食，如饮贼入肾。空心切不可饮，同匪食，令人身重。饮之一热，冷饮俱痰，以少勿多，不饮更妙。酒后多饮浓茶，令吐。食茶叶令发黄陈皮。为蒙茶性温，六安、湘潭茶稍平。松明伤人未醉。若杂入香物，令病透骨。况真茶极少，杂茶更多，民生日用，受其害者，岂可甚言？复欲导其弊者更甚。夫威临先，吐茯苓者忌之。夫使君子者忌饮热茶，泛之即泻。茶子导人洗衣，去油腻。广南一种苦，性大寒，味冷，人勿食。酒类甚多，其味有甘苦酸淡，辛涩不一，其性皆热，有毒。多饮助火生痰，昏神软体，损筋骨，伤脾胃，耗肺气，腰人瘦。饮冷酒同牛肉食，令人生虫。同乳饮，令人气结。同胡桃食，令卡血。酒醉卧鼠瓤，食猪肉，患大风。酒同芥食，即和辛辣等物，缓人筋骨。酒后饮茶多，伤肾聚痰，沉水肿及挛痛，腰脚重坠，膀胱疝震，腹下冷痛，消渴痰饮。酒饮过度，令人筋薄无子。醉卧当风，沉淀风瘫痪。醉后遇冷水，沉痛皮。凡用酒服丹砂、雄黄等药，能饮药毒入四肢，致血，化胃痈疽中一切辟谷等毒，从酒的者不治。凡饮酒宜温，不宜热，宜少不宜多。饮冷酒沉盏，有火症、目疾、失血、痰嗽、滞漏、疮疥者，并宜忌之。饮酒者喜咸恶甘，勿同甜勿食。枳、葛花、赤豆花、绿豆粉皆能醒酒解毒。酒将召人无饮，即忌酒自耗者，勿饮。酒酸以赤小豆一升，炒焦入罐内，可便好。烧酒味甘辛，性大热，有毒。多饮败胃伤胆，溃髓若惊，伤神损寿。有火症者忌之。同姜蒜、犬肉食，令人身至发痼疾。任复饮之，令子惊痫。过饮发烧者，以辛及冷水浸之，或浸发即醒。中其毒者，服盐冷水、绿豆粉可少解。或用大黑豆一升，煮之一二升，多饮。服之取土便解。酒糟味辛甘，性温。腊月者可久留，有火热病及喘嗽者，勿食糟物。醋味酸甘苦性为温，解鱼肉瓜菜毒。米醋乃凉，多食损筋骨，伤胃气，不宜男子，损齿灭炎，能发毒。不可同诸药食，服茯苓、丹参、停利药者忌之。凡风寒咳嗽及泄痢疲病者，勿食。降胃咸甘，性冷。
鲨鱼肉菜蕈百药毒，多食蛀湿发疮，发小儿无辜生痰动气。妊妇和雀肉食，令儿面黑。铜葵或食，能堕胎。麦酱同鲤鱼及鱼食，生口疮。患肿胀五胆咳嗽者，勿食豆酱奶加。患疮疖者食之，令斑黑。服甘遂者忌。宜糖味甘性温。多食生痰助火，动皮风，发湿热。患中满、吐逆、密结、牙、赤目、肝病者，切忌食之。勿同诸心肺食，服半夏、菖蒲者忌之。豆腐味甘咸，性寒。多食动气作泻，发肾邪及疮疖头风病。夏月少食，恐人汗入内。凡伤豆腐及中毒者，食来服，杏仁可解。粉皮所粉具味甘性凉。脾胃虚弱者，多食南化，令腹痛泄泻，食杏仁即消。如浸杏仁，即烂不成索。乳酪味甘酸，性寒。患脾利者勿食。羊乳酪同鱼食，陈甲忌醋，不可和鲈鱼食。酥油味甘，性微寒。患脾气虚寒者，宜少食之。乳饼味甘，性微寒。多食动气滑肠，生痰。患泄泻者，不宜食。鱼膘味甘咸，性平。脾胃虚者，宜少食之。回鱼者性寒，不宜慎。鱼块味甘性温。同乳酪食，令霍乱。勿同猪瓜食，夜食不消沉积。食后饮冷水生虫，疫病后食之，损脾成内疾。食生成甲胃怪病。过食不消者，用马鞭草汁和酒服可化。勿同猪肝食。鱼作味甘咸，性平。诸鱼皆可作作，多食南化，发疮疖。防杂发害人。身作损人，食之动脾胃病。同胡荽、同葵菜、同豆货、同麦酱、同绿豆、同蒜食，并令消渴及霍乱。无鳞鱼油不宜人。生姜味辛甘，肉性温，皮性寒。身发散，熟温中，多食损心气，发目疾，五志，失血。凡患疮疖人食之，常恶肉。妊妇多食生姜，助胎热，令子生疮疖，或生多指。多食辛辣，皆能损胎。夜不食姜，免耗真气。忌同猪肉、牛肉、马肉、兔肉食。秋姜宜少食，能泄气腰黏。干姜久食，令人目暗。妊妇食之，令胎内消，盖其性大热而心散也。遭老姜入蝉蜕，则无精。卷六鱼类。鲤鱼味甘性平。其邪鳞一道，从头至尾，无大小，皆36鳞。阴极则阳复，故能发风动火。同犬肉豆或食，令消渴。同葵菜食，害人。天行病后及下痢者，有素者，俱不可食。风病患食之，疑惑无穷。伏天门冬、紫苏、龙骨、朱砂仁忌食。
礼记上两经及黑血有毒，溪间生者毒在脑，山上水中生者不可食。治理勿使烟入目，大损目光，三日内闭眼。鲤鱼子和猪肝食，能害人。勿同鸡肉鸡子食。鲫鱼味甘性温。同蒜食，助热。同砂糖食，生肝虫。同芥菜食，发浮肿。同鸡至鹿喉肉及猪肝食，生痈疽。伏脉门冬者，食之害人。鲫鱼子既同猪肝食，鱼味甘性温。患肝痢者，勿食。食鱼味甘性平。多食发痼疾及疮疥肝疾。鲈鱼味甘性平，有小毒。多食发疮肿、陈皮。勿同乳酪食。肝不可食，包人面皮。中鲈鱼毒者，多饮芦根汁可解。桂鱼味甘性平。次凡十二，以应十二月。勿梗害人，以橄榄核磨水，服之可解。鲢鱼味甘性温。多食令人热中发渴，或发疮疥。青鱼味性甘平。坐与浮食人相反。勿与生胡荽、麦酱、豆货、生葵菜同食。浮竹人忌之。白鱼味甘性平。多食热中生痰、泥人格、发酒疮。同藻肉食，令患腰腹痛。精素者勿食，令人腹冷，致食易少动气。患疮疥者勿食，能发脓。回鱼味甘性平，多食动痼疾。同野猪制肉食，令人发赖。同鹿肉食杀人。赤目赤须者忌食。鱼味甘性温。多食助火动痰，发疮疾。鲨鱼味甘性平。多食发疮疥。此鱼大者四五寸，小食即有子。忌甘草。条鱼味甘性温。此鱼长颈数寸，形狭而扁，状如柳叶，性好群游，多食发疮疥单独。残鱼味甘性平。先多食令人发疮疥及小儿赤油风。晒干者名指鱼。又一种鱼，形似蚕，但喙上多生一针，功用相同。鱼味甘性温。状似莲而色黑，其头最大，俗呼花莲。莲之美在腹，之美在头。其目旁有已故，食鱼去已是矣。多食动风热，发疮疥。鳟鱼味甘性温。一名赤眼鱼。多食动风气，助湿热，发疮疥癣疥及痼疾。患鱼味甘性温，及草鱼。多食发诸疮及湿毒流气痰合并。食首鱼味甘性平，俗名黄鱼。鲍肝味白响，食之能消瓜沉水。又一种黄花鱼，形状相似，但色黑耳。乐鱼味甘性平，甘者味之乐响。甜瓜生者，用乐鱼骨插地上，一夜便熟。食首响骨亦然。鲳鱼味甘性平。和生姜精米煮，骨皆软，其子有毒，食之令人下痢。
杜甫于未干性温，状似沙而短，尾鳍，头大，口阔，身黄黑有斑，脊有刺。患疮疖者，忌食。己有细虫如发，宜去之。鲤鱼味甘性寒，即黑鱼。有疮人不可食，令斑白，食之无益，能发痼疾。蛮藜鱼味甘，性为温，有小毒。同白果实，患软风，多食冻风。妊妇食之，令胎有疾。有重三四斤者，昂头三寸有者，四目者，无腮者，背有白点者，腹有黑斑者，并有毒，食之杀人。肩头见几黑色者，有毒，食之无味。其骨烧烟熏闻，令化胃水。熏沾及乌舍竹木，断柱虫。至书四一香，不深度。海蛮藜性味相同，暖而不补。一种肉粗无油者，有毒勿食。甘者名风蛮。鱼味甘，性大温，即黄。多食令人霍乱，发疮疾，动风气，损人寿。食行病后食之，复发。勿与犬肉犬血同食。妊妇食之，令子生哑。黑而大者有毒，食之杀人。蓄水缸内，夜以灯照，通身浮水面，向下有白点，此乃舌便者，即宜弃之。以蒜半投缸中，则群跳直不已，亦勿性相制也。主祭桑柴火，食中毒时泻即解。鱼味甘性平，即泥鳅鱼。同白犬血肉食，和灯芯煮甚妙。祭桑柴煮，鱼味甘性平，有小毒，即黄鱼，俗呼者甲鱼。多食生痰助热，发风动气，发疮疖。同荞麦面食，令人失音。坐食，令人难刻化。服经戒药者，忌之。鲟鱼味甘性平，即鲟黄鱼，亦名尾鱼。多食动风气，发一切疮疖。久食令人心痛腰疼。同干食，发瘫痪。小儿食之，呈咳嗽及甲，能发诸药毒。服丹食人忌食，坐虽真，亦不宜人。鱼味甘性寒，有小毒。同牛肝食，患风噎涎。同野猪肉食，令吐泻。同炙肉食，身痈疖。同鹿肉食，令筋甲缩。赤目赤须无腮者，病有毒，勿食杀人。反经戒。黄嗓鱼味甘性平，为毒。一名状似小，身青黄色，腮下有二横骨，两须有胃，坐身亚亚。其胆春夏尽上，秋冬尽下。多时发疮疖，不宜人。反经戒，能害人。河豚味甘性温，有毒。海中者有大毒。多时发风助湿动痰。有痼疾疮疡者，不可食。与荆芥、菊花、桔梗、甘草、附子、乌头相反。修治施法，误入烟煤或沾灰尘，食之并能杀人。三月后即肉内生斑，不可食之。妊妇食之，令子赤油封。其血有毒，之令舌麻，
子令腹胀，眼令目花。其肝及子有大毒，入口烂舌，入腹烂肠，无药可解。中其毒者，以橄榄芦根之、愤青甘蔗之解之，少效。或用鸭血灌下可解。服药人不可食之。赤目者，及肥大者，腰腹有红筋者，勿食杀人，诸药不能解。脓深者宜远之，勿食。又一种斑子鱼，形似小河豚，其性味有毒，与河豚相同。河豚鱼饱后不可再食，食此不可进饱，以防发胀耳。鱼味甘性平，吞啖同类，池中有此不能续鱼。深疮疖者，勿食。石斑鱼身南方西见，长数寸，白鳞黑斑，浮游水面，闻人声则哗然深入。其子及肠有毒，勿食，令人吐泻，饮鱼尾草之少许，解之。黄鱼味甘性温，此鱼阔不逾寸，长不近尺，其有点灯，令人昏目。鱼味甘性平，俗名春鱼。春月涎从岩穴中随水流出，状似出化鱼苗，一经千头，或云里鱼苗也。金宣臣，金县于三月三前后三四日一出小鱼。土人至收寄远，或及此鱼。金鱼味甘咸，性平，味短不宜食，只堪养丸。鱼啖橄榄渣，肥皂水，割粪即死。的白羊皮不生湿。比目鱼味甘性平，多食动风气，有风湿病者勿食。鱼味甘性平，尾有两鳍如边翘，患痈疽者勿食。鲛鱼味甘性平，即鲨鱼，皮可视刀剑，大者尾长数尺，能伤人。小者子随母行，精即从口入母腹中。虎鲨能咬人形，被暗伤人以红布细腰可免。忌甘草。乌贼鱼味咸性平，多食动风气，其末亦可疏字，但余年则积灭。其骨名海飘消，闻顺者是真，横者为假。能啖盐，头骨鱼颈，水虫皆死。乌贼欲小满，则行小也。少阳鱼味甘咸，性平，有小毒，状如盘棘荷叶，无足无鳞，背青腹白，口在腹下，目在额上，尾长有节，是人甚毒。无人辣之，食之无益。其尾后人尿处定之，令因肿痛致死，拔去乃悦。被刺毒者，以鱼护竹及海獭皮解之。竹鱼味甘性平，出广南桂林湘江，状似青鱼而少骨刺，色清脆可爱，鳞尖有珠点，多食发疮疾。鳖肉味甘性冷，同猪兔鸭肉食损人，同芥子食生恶疮，同苋菜食令腹中成肉鳖，害人。不可同桃子、鸭子、鸡子食。礼记云：食鳖去丑，胃颈下有软骨如龟形，食之令人患水病。有冷气假人，不宜食之。凡鳖三足者、赤足者、独目者、头足不缩者、目似线者、
腹下有王字形十字纹者，腹有蛇纹者，目白者，山上生者名汉鳖，并有毒，食之杀人。夏天亦有蛇化者，时须慎之。任复食之，令子短相。薄荷煮鳖能害人，鳖无耳，以目未听。唇雌无雄，以舌未匹，故烧之可以治鳖。欲闻叮则死，得闻煮则烂。熏闻者，又用鳖甲，物相报复如此。驼亦鸣而鳖伏，性相至也。池中有鳖，鱼不能飞。其胆味辛辣，破入汤中，可待焦而辟腥。其性味葱及桑灰。甲无群而头足不缩者，名曰纳鳖。有毒，食之令人昏塞。以无兰煎汤，服之利解。甲亦有毒。三足者名曰能鳖，有大毒，勿食杀人。龟肉味酸性温，此物神灵，不可轻杀。六甲日十二月俱不可食，损人神。同猪肉、菇米、瓜馅食，害人神。龟板当心前一处四方透明，如琥珀色者佳。头方角短，壳圆板白未阳。头尖角长，壳长板黄未阴。其膝以耳，常属于手，雌雄尾交，亦与蛇匹。龟老则神，年至八百，反待如前。龟闻铁身则浮，闻则死。香油抹眼，入水不沉。老桑煮之易烂。龟尿磨瓷器，能令软。磨墨疏时，能入数分。取龟尿，以猪鬃或松叶蒸其鼻即出。金线绿毛龟至疏四辟度。虾蛇龟甲肉剧毒，不可食之。肉味甘性平，为毒。裂而悬之，一夜便绝。垂长至的，闻人声则收。常属于手，以鳖为雌，其之磨铁则鸣，老能辨媚。非即服食之。螃蟹味甘咸，性寒，有小毒。多食动风发或乱，风急人不可食。任复食之，损胎，令子头短及横生。不可同举藻荆芥食，同事时令臣冷肌腹痛，服木香之可解。味精霜蟹有毒。腹中有虫如小木鳖子而白者，不可食。大能发疯。有毒螯、毒目、四足、六足、两目相向，腹下有毛，壳中有骨，头背有黑点，足斑、目赤者，并有毒，不可食。中其毒者，服冬瓜汁、豉汁、紫苏汁、蒜汁、芦根汁皆可解之。糟蟹罐上放皂荚半锭，可久留不坏。罐底入炭一块，不煞。见灯一杀。的交易的皂荚或蒜及少粉可免杀。的白芷则黄不散。的葱及五味子同煮，则色不变。其黄能化七味水，其熬烧烟，可及暑。其有毒，时多发吐力。又有见蟹之类，并有毒，不可食。雄者其长，雌者其圆，腹中之黄，随月盈亏。流水深者，色黄而腥；止水深者，色淡而腥。蚌肉味甘咸，
性冷，多时发风动冷气，马刀肉有毒。鲜肉味甘咸，性冷为毒，多时发嗽及冷气消渗。蛤蜊味咸，性冷，与丹食人相反，食之令腹结痛，以枇杷和同煮托丁。蛏肉味甘，性温，天行病后不可食之。憨肉味甘，性微温，多时令人痈气，同饭食不口前。砗磲盖瓦笼之，大者作杯，祝酒满过一分不易。淡菜味甘，性温，多时令头目昏闷的为利可以。酒食托人发，服丹食人食之，令肠结，烧食即苦，不宜人。以少米先煮熟后去毛，再入萝卜或紫苏或冬瓜同煮，尤佳。田螺味甘，性大寒，其肉是月盈亏，有冷饥人误食。小者名螺丝，性味相同，清明后其中有虫，不可食用也。细长者名海丝，味咸性寒，肉绿色，鱼味辛咸，性平为毒，多时令咳嗽发疮癣。其形雌长腹雄，失雌雄疾不动，曲臂双得，其血碧色，尾有诸如素，烧之可以及暑，闻是即死。小者名曰鬼，食之害人。海味咸，性温，即海蜇，无口眼腹赤，快然一物，以虾为目，虾去则蛀，近以断食反水则色白。肉味甘咸，性温，有小毒，多时动风助火，发疮疾，有病患疾患冷饥者误食，小儿食之令脚弱，鸡犬食之亦令脚屈弱。深水田沟渠中者有毒，切勿以热饭盛密气内坐食，毒人致死。无虚者，腹下通黑及煮熟色变白者，病有毒，不可食。勿与鹿肉、猪肉、鸡肉同食，任腹食之，令子难产。海味甘咸，性平，有小毒，同猪肉食，令人多唾。闽中有五色，常齿鱼，鲍肝味对，功用相同。蛙味甘，性寒，及田鸡，其骨热食之，令小便淋，任腹食之，令子身哑瘦腰。小蛙食多，令人尿闭，其下酸痛，有致死者，类车潜水，饮可解。正月初者名黄蛤，不可食，渔人多以蟾蜍去皮尾充，有毒误食。海参味甘咸，性寒滑，患泄泻痢下者误食。燕窝味甘，性平，黄黑霉烂者有毒，误食。牡蛎肉味甘，性温，俗呼鲍鱼。海牡蛎可用，丈夫服之，令人无滋。驼肉味甘，性温，有小毒，食之发冷气痼疾，此物有灵，不可食之。其咸最毒，身具十二生肖肉，为蛇肉在尾，最毒。淋里肉味甘涩，性温，有毒，即穿山甲，其肉最动风，风急人才食数卵，其疾一发，四肢顿废。
然蛇肉味甘，性温，有小毒。四月戊时，其脍者促，能卷人筋，唯以芒草作助乃可。茱萸有毒于目有节，目能开合，二目不同，逆腮、全腮、无腮、白脑白连珠，腹下单字形，形状异常者，病有毒，食之杀人。凡一切无鳞鱼皆有毒，宜少食之。任复食之，病难产愈，令子多疾也。子金花入鱼根中，食之杀人。解茱萸毒黑豆汁、马鞭草汁、橘皮、带黄、芦根汁、破消汤饮之皆可解。凡中秋鳖虾马毒，令其下痛，小便秘，用豆豉一合，煎浓之品饮之可解。收藏止于鱼以干猪草一处，不变色味。藏白响以干倒柴同胞。凡洗鱼滴身油数点，则无咸，煮食下没药少许，则不腥。卷七禽类，鹅肉味甘性寒，苍鹅性冷有毒，嫩鹅有毒，多食令人霍乱发痼疾，生疮疥，患种毒者勿食，火熏者尤毒，虚火咳嗽者勿食。鹅血味咸为毒，鹅卵味甘性温，多食鹅卵发痼疾，煮鹅下樱桃叶数片，易软。鸭肉味甘性寒，黑鸭有毒，华中发冷痢，患脚气人忌食之。新鸭有毒，以其多食蚯蚓等虫也。目白者杀人，长风下血人不可食鸭。鸭血味咸性冷，解诸药毒。鸭卵味甘咸，性为寒，多食发冷气，令人气短被闷。任父多食，令子失阴，且生虫。小儿多食，令脚软，患疮毒人食之，令恶肉突出。不可合鳖肉、李子食，害人。合桑葚食，令妊妇生子不顺。过食鸭肉所伤成甲者，以糯米甘温服一二盏，见消。鸡肉味甘酸，性为温，善发风助肝火。同胡蒜芥里及兔犬肝犬肾食，并令人泄力。同鱼之食，成心甲。同鲤鱼、鲫鱼、虾子食成痈疖，同塔肉食成顿失病，同生葱食成虫滞，同糯米食生球虫。小儿食多，腹内生虫，五岁以下忌食。四月戊时暴鸡肉，令人坐痈沉漏。男女虚乏有风病患食之，无不利发。勿同野鸡、鳖肉食。黄雌鸡患骨蒸热者，勿食。鸡有五色者，圆鸡、白首者、六趾者、四距者，鸡死足不生者，阉鸡能啼者，病有毒，食之害人。老鸡头有毒，勿食。鸡肝味甘苦，性温，为毒。内则云：食鸡去肝，胃不利人。鸡卵味甘性平，为寒，多食令腹中有声，动风气。同葱蒜食，令气短。同酒食，成风痛。同鳖肉食，损人。同塔肉食，成顿失病。同兔肉食，成泄力。
任父多时，令子失音。以箕子、鲤鱼同食，令儿生疮。同糯米食，令儿生寸白虫。同鱼块，同干姜食，令子生肝发疮疥。小儿患痘疹者，不为忌食，尽嗅其间食之气，恐生一魔也。醋能解淡毒，过食淡伤，紫苏子能消。人踏爆出箕子壳，令生白癜风。野鸭味甘性凉，不可同胡桃、木耳、豆豉食。野鸡味酸甘，性为寒，春夏有小毒，患利人不可食。酒食令人瘦，发五至诸疮疥。同荞麦面食，生肥虫。同菌蕈、木耳食，发五至利下血。同胡桃食，发头风眩晕及心痛，损多益少，不可常食。卵同葱食，生寸白虫。同加鸡食，成顿失病。自死爪甲不生者，食之杀人。不可与鹿肉、猪肝、鲫鱼、鱼、回鱼同食。薄玉肉味甘咸，性平。食多减一切药力，其血解百药蛊毒。不可与肉同食。雀肉味甘性温。勿同猪肝及鲤食。任父食雀肉饮酒，令子多淫。多食雀脑，动胎气，令子雀目。同豆酱食，令子面。服竹人忌之。纯肉味甘性平。不可同猪肝食，令人生黑子。同木耳、菌子食，令人发痔。唇毛有斑点，善搏斗。豉由虾蟆黄鱼所化，中以卵生，四时常有。安肉与纯性味相同，形亦相似，但色黑无斑。豉由熟化，中复味属。下有冬梧，今通乎味安醇也。鹧鸪肉味甘性温。不可与竹同食，令人小腹胀。或言此鸟天地之神，每月取一只享至尊，所以自死者不可食。其鸟非必难吃。燕肉味甘性平。七月误食，伤人神。道家谓之天燕，不食味妙。九食动气。礼记云，食燕去肾，不利人也。鸠肉味甘性热，即突厥雀。形似雌雉，属角无后趾，其尾憨及群飞，雌前雄后。雉肉味甘性平，有小毒。多食令人瘦，发五痔。同荞麦面食，生肥虫。同豆豉食，害人。卵同葱食，生寸白虫，一名山鸡。山鸡有四种四趾而尾长三四尺者，谓趾；四而尾长五六尺，能走且鸣者，谓趾，俗通呼矣。四而小，手有彩毛，谓四趾而腹有彩色，谓锦鸡，俗通呼谓锦鸡矣。又有土兽鸡，每春夏晴明，徐舒汉下锦兽，文采焕烂，脸疾不见，养之并辟火灾，食之有毒。鸡肉味甘性平。出病后误食，气猛，斗其必死。白肉味甘性平。患疮疥者误食，
黑气味相同。竹鸡肉味甘性平，极腻滑滑。燕云家有竹鸡蹄，白蚁化味泥。益脾必湿。鹰鸡肉味甘性温。常食时阴，秋月即无。黄鹤喉肉味甘性平，极清佳。多食发喉皮，用生姜可解。桑肉味甘性温，极辣嘴。出病后勿食。玉肉味甘性平，极八个。天寒欲雪，及群飞如槁。欲不逾季，的气使然也。乌鸦肉味酸涩，性平。臭不可食，肉及卵食之，令人昏滞。喜鹊肉味甘性寒，妇人不可食。燕肉味酸性平，有毒。不可食，损人神气。不宜杀之。是燕人入水，为蛟龙所吞。燕作窝，常能容二匹圈者，令人家富也。窝穴北向，尾躯色白者，是数百岁燕。先金谓之肉之。次毛鹰肉味甘性平，有疮疥者少食。孔雀肉味咸性凉，为毒。食其肉者，自后服药必不效，为其解毒也。尾有毒，不可入目，令人昏意。恶疾于阴，能啖舌，其肉辛恶，不可食。吃脑有毒，同酒食，令人酒醉健忘。鹤肉有毒，顶血饮之力死。性喜食蛇，蛇闻声而远去，人家触之，以辟蛇。鹳肉有毒，不可食。其骨入木汤芋头，令发尽脱，更不生也。又能杀树木。鹳生三子，亦为鹤，迅即成阵，应变阳也。鸳鸯肉味咸性平，有小毒。多食令人患大风病。鲈肉味酸咸，性冷，为毒。及水老鸭。凡于骨梗者，密念鲈不已，即下。任复食之，令逆生。猫头鹰业物主治，能引鬼魅。猪鸟有毒，凡鸟自死自毙，自死足不生。百鸟猿首，猿鸟百首，三足六趾，一形一色，四翼。肝色青者，也禽身卵有八字形者，并有毒，食之杀人。卷八兽类，猪肉味苦，性为寒，有小毒。母曰聘曰至，子曰豚，母而去世曰。生姜难者，谓之姜猪，为肉无毒。多食辟血脉，若筋骨，虚人机。疫病者，惊疮者，尤宜忌之。酒食令人少子伤筋，发素疾。豚肉酒食，令人遍体筋肉碎痛乏气。姜猪多食令人体重，作腹少有心气。酒食解药力，动气发急。伤寒疟疠痰固致漏诸疾，食之必再发，难越。反梅子乌梅桔梗黄连泛之，令人泄力。茯胡黄连食之，令人漏精。茯甘草者忌之。铜牛肉食，身寸白虫。铜兔肉食，损人。铜羊肝、铜鸡子、铜鲫鱼及黄豆食，令人滞气。铜葵菜食，令人少气。
同荞麦面食，患热风，脱须，眉毛发。同生姜食，生面斑发风。同胡虽食，烂人其。同苍耳食，动风气。同百花菜，同无茱萸食，发滞。同龟鳖肉，麋鹿驴马肉，虾子食，伤人。多食令人暴肥，盖虚风所致也。头肉有毒，多食动风发疾，猪肉毒在手，故有病者忌之。象肉俗名槽头肉，肥脆能动风。脂高物令中水，腊月者历年不坏。反乌梅，梅子忌前期。脑味甘，性寒，有毒。礼记云：食豚去脑，能损男子阳道，临房不能行事，酒后犹不可食。今人以言酒食猪脑，是引贼入室也。血味咸性平，服地黄，补骨之，何首乌猪补药者忌之，能损阳也。同黄豆食，治气。辛味甘咸性平，多食耗心气，不可和无茱萸食。甘味苦性温，猪苓杀精气入心，厥气归肝，俱不可多食。服药人勿食。不可和炙肉，却肉即同于快食，身痈疽。同鲤鱼，忌鱼食，伤神。同鹌鹑食，生面。肺味甘，性为寒。同白花菜食，令人气滞发或乱。八月合宜食，至冬发疽。肾味咸性冷，及腰子。酒食令人伤肾少子。虚寒者尤忌。冬月食之，损真气，发虚痈。之为毒，男子多食损阳。猪鼻唇多食动风气。繁花猪、病猪、白蹄猪、自死猪，煮之黄者为黄标猪，肉中有米腥味，俱不可食。烧肉祭桑柴。凡煮肉同皂荚子、桑白皮、高粱姜、黄辣不发风气的，就离乏一熟。煮肉封锅，入储石子二三十粒，易烂且香。夏天用醋煮肉，可留数日。煮腊肉将熟，以红炭头锅内，则不油气。洗猪肚用面，洗肠脏用砂糖，能去晦气。中病猪毒，烧猪食未末，水服前许，三次可搓。过食猪肉伤，烧猪骨未末，水服。或服盐虽之，生酒之，或加草果可消。煮硬肉入山楂数颗，易烂。羊肉味甘性热。反半夏、菖蒲。同荞麦面、豆酱食，发痼疾。同醋食，伤人心。同烙食，害人。热病、疫症、疟疾病后食之，复发至危。妊妇食之，令子多热病。头蹄肉味甘性平。水肿人食之，百不一悦。冷病患勿多食。妊妇食杨木，令子精白。血味咸性平。凡猪羊血食久，鼻中毛出，昼夜长五寸，见如神，痛不可忍，摘去附身。唯用乳食、砂等分味丸、灵卧服食丸，自落也。服丹食人忌食羊血，十年一食，前功尽亡。
伏地黄、何首乌诸补药者忌之，能解胡蔓草毒。脑有毒，食之发疯病。何酒服迷人心，成风疾。男子食之，损精气少子。白羊黑头，食其脑，作肠痈。羊心有恐者勿食，能杀人。羊肺三月至五月，其中有虫，状如马尾，长二三寸，须去之。不去食之，令人痢下。甘味苦，性寒。同猪肉及梅子、小豆食，伤人心；同生姜食，伤人五脏，最损小儿。同苦食，病轻盲。任父食之，令子多恶。羊和饭饮酒食，令人多唾清水，成反胃，作噎病。凡煮羊肉用杏仁或瓦片，则易烂。同胡桃即来服煮，不骚。同煮煮助胃。以同气煮食，男子损阳，女子暴下。白羊黑头，黑羊白头，独角者，病有毒，食之身痈。中羊肉毒者，饮甘草汤解之。过食羊肉伤者，多食枣子、草果可消。黄牛肉味甘性温，为毒。食之发药毒能病患。牛夜鸣则臭不可食。牛病自死者，血脉已绝，骨髓已竭，不可食之。勿食令人生丁暴亡，发痼疾，脾动下助病。温牛暴死者不可食。毒肝者有大毒，令人利血致死。北人牛瘦，多以蛇从鼻灌，故耳毒肝。水牛则无之，但蛇牛毛发白而厚顺者是也。忍辱可解其毒。自死白首者，食之杀人。借牛食之发痒。黄牛、水牛和猪肉及黍米酒食，并生寸白虫。同酒蟹食和生姜食，损齿。勿同栗子食。黑牛白头者大毒，勿食。水牛肉味甘性平，忌同黄牛。患冷人勿食。蹄中聚精，多食令生肉刺。牛乳味甘性为寒，生饮令人痢，热饮令人口干气痈，温饮可也。不宜炖服。与酸物相反，令人腹中结。患冷气人勿食。同鱼食沉积，同醋食生甲。牛之味甘温为毒，多食发痼及疮疡。牛脑味甘性温，为毒。热病死者，勿食其脑，令生肠痈。牛肝勿同鱼食，患风噎涎清。牛肠胃和犬肉、犬血食，病患。服鲜毛者食牛肉、牛乳，令斑人病发。服牛膝人，亦忌食之。凡煮牛肉入杏仁芦叶，则易烂。煮病牛入黄豆，豆变黑色者，杀人。中丁戒牛毒，用则蓝根或柑橘根汁，或猪牙灰水服，或生菖蒲类酒，或甘草汤解之。猪脂化汤，亦可解毒。过食牛肉所伤，以稻草和草果煎浓汤，多服可消。牛奶有功于世，人人君子，必宜戒食。狗肉味酸咸，性温，服食人忌食。九月食犬伤神。
反伤禄。同生葱蒜时，损人。同龄时，身颠。白犬和海时，必得恶病。物至时，令消渴。任父食之，令子无身，且生虫。疫症及热病后食之，杀人。物同鲤鱼、鱼、牛常食，令人多病。春末夏初多犬，宜忌食。兽犬有病，发狂，暴死，无故自死者，有毒杀人。玄体犬伤人赤骨而造者，气造犬目赤者，并不可食。白狗血和白鸡肉、乌鸡肉、白鸡肝、白羊肉、蒲子根等食，皆病患。白犬乳久服，能断酒。犬肾为毒，内则云食犬去肾，不利人也。田犬长喙善猎，吠犬短喙善守。白犬虎纹，黑犬白耳，触之家富贵。纯白者主凶，斑青者食道而咬。凡食犬肉伤，用杏仁二三两，带皮盐细，热汤二三盏拌匀，三次服，能使肉尽消。犬智甚巧，力能护家，食之无益，何必视之？马肉味辛苦，性冷，有毒。同仓米，即米及仓耳时，必得恶病，时有九死。同僵食，发气嗽。同猪肉食，晨或乱。患疥疮下痢者，食必加剧。任父食之，令子过月难产。乳父食之，令子干瘦。马身绝，无夜眼，白马青蹄，白马黑头者，并不可食，令人癫。马鞍下肉色黑，及马自死者，形色异常者，并有毒，食之杀人。马乳味甘性冷利，同鱼食，作假。马肝及鞍下肉有大毒，食之杀人。刷牙用马尾，令齿疏损。近人多用烧灰开拭，最腐齿龈。马脑有毒，食之令人发癫。马血有大毒，生马血入人肉中，一二日便肿起，连心即死。有人包马伤手，血入肉一夜致死。马肉上血洗不净，食之生丁肿。马汗有大毒，患疮人畜马汗、马气、马毛、马尿、马屎，病令加剧。马汗入疮，毒攻心欲死者，烧素甘灰灵芝浸洗，出白沫乃毒去也。使马肉毒发而心闷者，饮清酒则解。饮浊酒则加，或饮芦根汁，或嚼杏仁，或煎甘草汤解之。中马肝毒者，猪骨灰、母鼠屎、豆豉、狗屎灰、人头垢并水服可解。中丁芥马毒者，则兰根汁、猪牙灰、柑橘根汁聚水服，或生菖蒲酒解之。马食度横善走，食道足重，食鼠屎腹胀，食鸡粪生骨眼。以僵残乌梅是牙，则不食，得桑叶乃解。挂鼠野狼皮于槽，亦不食。欲死马骨，则不行。以猪槽饲马，断食泥马槽，马汗者门病令马落居。细猕猴于臼，辟马病。马头骨埋于五的，遗残。浸于上流，绝水其虫。驴肉味甘性平。与荆芥茶相反，
同时杀人。同服此食，令人惊疾。多食冻风，脂肥尤甚。屡试屡验。凡驴无故自死者，易死者，力伐病死者，病有毒，忌食。戒赖及破烂受捐者，食之生丁种。将热驴血和麻油一斩，搅去末，煮熟成白色，亦一亦也。任父食之，令子难产。勿同猪肉食，伤气。螺肉味辛苦，性温，有小毒。其性顽劣，肉不易人。多食令人健忘。任父食之难产。螺大于驴，而健于马，其力在腰，其后有锁骨不能开，故不滋乳。母驴教马而生者螺也。母马教驴而生者胃。母驴教牛而生者胃。母牛教驴而生者为淋淋。母牛教马而生者胃曲。今俗通呼胃螺矣。鹿肉味甘性温。二月至八月不可食，发冷痛。白翼者、豹纹者并不可食。鹿肉腐制之不动，即见水而动，或豹之不燥者并杀人。同制肉，蒲白、鱼、鸡肉、生菜、鲫鱼、食，发恶疮。礼记云：食鹿去味，鹿茸不可以鼻嗅之，中有小白虫，视之不见，入人鼻必为虫嗓，药不及也。不可近丈夫阴，令尾。鹿之亦不可近阴。久食鹿肉，服药必不得力，为其食解毒之草故也。勿同猪肉食。麋肉味甘性温。多食令人若房，发脚气。任父食之，令子目病。不可合猪肉、炙肉、鱼、鸡肉、菇蒲食，发痼疾。同虾及生菜、梅、李食，损男子精气。麋之不可近阴，令尾。亦不可同桃李食。淮南子云：孕妇见麋，生子四目。虎肉味酸，作吐气，性热。正月食虎伤神。热食虎肉，伤人齿。多有药见伤者，食者慎之。虎鼻玄门中，次年取螯作泻，与父食之，便生贵子。勿令人及父之，之则不灵。虎豹皮上睡，令人神惊。其毛入疮有大毒。虎骨勿用中毒药见者，能伤人也。虎夜视，一目放光，一目看物。身吼如雷，风从而生，百兽震恐。立秋始啸，仲冬始交，虎不在交。孕七月而生，虎生三子，亦为豹。其薄物三月不中，则之。食狗则醉，闻羊角焉则走，恶其嗅也。虎害人兽，而鼠能治之，治无大小也。豹肉味酸，性为温。正月勿食，伤神损寿。豹肉令人治性粗豪，食之便绝，少请消化乃定，久食亦然。豹之合身发药，朝图木生。广西南界有蜡虫，食死人尸，不可驱逐，以豹皮覆之，则味而不来。野猪肉味甘性平。多食为冻风疾，不可同回鱼食。
青提者不可食，服巴豆药者忌之。岭南一种懒妇，似山猪而小，善害田禾，唯以鸡肘纺织之器至田所，则不复进也。豪猪肉味甘，性大寒，有毒，不可多食，发疯令人虚羸，助湿冷病。驼肉疾风之味甘，性温，能知泉源水脉丰厚，凡浮流人所不知，驼以足踏处，即得之。流沙下多热风，行旅遇之即死。风将至，驼必俱鸣，埋口鼻于沙中，人以为厌也。其卧而腹不着地，屈足漏鸣者，名鸣驼，最能行远。驼粪一直上如野狼焉。驼黄味苦，性平，为毒，似牛黄而不香，容人以乱牛黄而攻不及之。熊肉味甘，性平，十月食之伤神，患寒热积聚痼疾者食之，令终身不除也。熊之味甘，性为寒，寒月则有，夏月则无之。燃灯烟损人眼，令失光明。熊掌男的酒醋水三件同煮熟，即带如皮，且易软也。熊胆春进手，夏在腹，秋在左足，冬在右足。熊行山中，必有伏之所，谓之熊管。性恶秽物及伤残，捕者致此物于穴，则合穴自死。或未及刺所伤，出穴爪之至骨，即毙也。山羊肉味甘，性热，疫病后忌食。妊娠食之，令子多病，甘油忌之。羚羊肉味甘，性平，其脚能碎佛牙、墨骨、金刚石，烧烟走舌灰也。脊肉味甘，性平，多食发痼疾。妊妇食之，令胎堕。肉味甘，性温，十二月至七月时之动气，多食发消渴及痼疾，受饿者勿食。同割食陈甲、同梅里、生菜、虾食，病能病患。凡人心胆粗豪者，以其心肝食之，即减；胆小者食之，越切。香肉味甘，性温，蛮人食之，不畏蛇毒，其名麝香。忌大蒜，麝不可进鼻，有白虫入脑，患癞。久待其香透关，令人成一疾，能堕胎，削瓜果食鸡，辟蛇。猪欢肉味甘酸，性平，其耳聋，见人乃走，能恐的食虫以瓜果，其肉带土气。狗欢性味与相同，即猪欢。兔肉味甘辛，性寒，同白鸡肉及甘辛时，令人面黄。同塔肉食，成顿失病，与姜菊同食，令人心痛或乱。忌同鹿肉、鳖肉、芥菜及紫墨食。十一月至七月食之，伤神气，兔死而眼合者杀人。食兔病，多令人面生病骨，内则云食兔去尻，不利人也。妊妇不可食，令子缺唇，主逆身。兔尻有孔，子从口出，故妊妇忌之，非毒味缺唇也。酒食绝人血脉，损元气阳势，令人萎黄。兔肝易物与积介，
胡桃、柑橘同食。山塔肉不宜食，其阴精为补助药药，骨解药毒，盐少许肤之力消。水塔肉味甘咸，性寒，多食消男子阳气。勿同陈菊、鸡肉、鸡子、兔肉食，其肝有毒。诸处肝皆有定数，为塔肝一月一夜，十二月十二夜，其间又有退夜。或云塔无雌，以为脾，故原名而塔后。象肉味甘淡，性平，多食令人体重。象具百兽肉，为鼻是其本肉。象胆干了，上有竹纹斑光腻。春在前左腿，夏在前右腿，秋在后左腿，冬在后右腿。牙尽属类，属皮则裂。世人之然昔可见水怪，而不知丞相可驱水怪。下月何药移至象牙鱼蚌？何丹造以象牙加造的雷声乃能发光。柴肉味酸性热，有毒，食之损人精神，削人之肉，令人瘦。野狼肉味酸性热，内则云食野狼去肠，不利人也。其粪烧焉直上。狐肉味甘性温，有小毒。礼记云食狐去首，未害人也。人畜暴亡，即取雄狐胆，温水盐灌入喉即活，宜食者无及矣。梨肉味甘性温，正月勿食，伤神。反利禄细心，食梨去正己，不利于人。梨类甚多，性味相同。家猫肉味甘酸，性温，肉味不佳，亦不入食品。触之者以虎形利齿，尾长腰短，目如金银，上多冷者味凉。其精可定时辰，子午卯酉如一线，寅申巳亥如满月，辰戌丑未如早合也。其鼻端长冷，为夏至一日则暖。性味寒，不味暑，能化的补食，随月循上下蘖属，其运两月而生。猫有病，以乌药水灌之，可悦也。何肉味甘性温，何鱼问即死，吐气使然也。其耳一聋，与欢性味相同。野马肉味甘性平，有小毒，食之无益。如家马肉，但落地不沾沙耳。犀肉味苦酸咸，性寒，任腹勿服，能消胎气。凡蛊毒之香，饮食中以嚼嚼之，有毒则生白沫，以之煮毒药，则无毒也。忌言老鼠肉味甘性热，勿食鼠骨，能令人瘦。鼠涎有毒，若饮食收藏不密，涎坠其中，食之令人生鼠，或发黄如金。鼠粪有小毒，食中勿食，令人目黄成胆。被鼠食残之物，人忌食之。吐蕃鼠肉味甘性平，虽肥而煮之无油味，多食难克化，为冻风。貂鼠肉味甘性平，其毛皮寒，月服之的风更暖，这水不如的雪即消，拂面如燕。尘沙迷目，视咪即出，进火则毛一脱。黄鼠肉味甘性平，席味上供，
今不慎重之，多时能发疮。黄鼠野狼肉味甘臭，性温，有小毒，不堪食。肉味甘性平，勿食其骨，令人狩猎。猪节见小，猪肉有毒，六畜自死手背向，猪畜带龙行，六畜自死口不闭，六畜一并丁戒死，受其尾，猪受赤足，猪畜肉中有米心，受病头，禽受肝清，猪受中毒及药见死，腐沾污漏，米瓮中肉腐，六畜肉热血不断，忌肉自动，猪肉精素未煮，六畜五脏者草自动，腐不燥，生肉不敛水，六畜肉的咸作不变色，肉煮熟不敛水，肉煮不熟，六畜肉剁的不沾尘，肉落水浮，肉汁气甚闭气，乳酪坚块，六畜肉与犬不食者，以上病不可食，杀人轻则病患，身臃肿叮毒，猪脑损阳滑精，惊吓臭腐伪人因，沉水病，猪之燃灯损目，食本生命肉，令人神魂不安。春不食肝，夏不食心，秋不食肺，冬不食肾，四季不食皮。解猪肉毒，芙蓉干末、本处甘石末、黄柏末、赤小豆烧末、冬碧土末、头垢一钱起死人、白扁豆末并水服，引人乳汁、豆豉汁服之，亦能解之。药见毒，以大豆煎之或盐汤，食肉不消，还饮本汁，或食本瘦脑即消。